睡那儿。你床也不睡。尹思成，我跟你说，我们签了合同，你要是这样的话，我可以告你。睡不睡是我的事儿，床是我的。 地球是圆的，就像个橙子。沃尔苏拉再也无法忍耐。如果你非发疯不可，就一个人发疯好。你非要发出声来吗？我读书一定要念出声的，反正你又不睡，像个不识字的小学生一样。他喊道：“别想用你那套吉普赛人的胡话教坏孩子。” 7点了，尹思辰，你要疯啊！我昨天晚上睡着了。你哪是失眠症？你就是没有睡着。我真的有失眠症。那可能我读书比较催眠吗？我以前读书看书怎么没有这样的效果？哎，难不成怪我了？今天晚上继续给我读书。